今天我们搞一只腊猪脚来吃，把它来炖起。我们把那个皮烧一下，这样吃起更香。来吸出来黄黄的。好香，烧得热气腾腾，一点香不很嘛。看啊，金黄金黄的了哈，拔出来。给你把外面的皮都烧脆了。这样子它炖起来那个皮才会糯，又糯又软。这个东西我们不是专业的，先把肉来。好香啊，那放进这油一块就还凉和了。我们弄点海带炖到那个猪脚里面，辣猪脚。加点姜片进去提鲜。嗯，好吃。最香最香的，贼拉拉的香啊！你吃肉就开心，你发现没有？居然有肉吃了。哈，海带好长哦。嗯。卷起去的，香啊！大家站起来吃，看到了，大宝贝。妈妈。哎呀，好吃。好，张嘴，张嘴。哎呦呦呦呦，到处到处都是。你看到处到处都是。好，来张嘴。大宝贝，干嘛？走了嘛，走了吧，宝贝。喝啤酒啊。嗯，啤酒拿出来的，刚刚烧了一锅嘛。喝了，喝了，中午都没喝。好吃吗？